降低调，我的会变得很不好弹哈、哦。我们那个李文谷里面是，他那个爆笑剧里面是在那个李文谷那个主角呢，他怨叹他的，他因为他被他叔叔领养，所以他怨叹他的那个叔母在糟蹋他，然后早上起来就叫他去放牛，然后呢，然后都没有叫他吃饭，所以他就后来就唱了，他就用这个唱。那什么？某天亮，某天亮，来家送的炖无量，日头满风天满光，酒酣爱喜创。哎呦，酒酣爱喜创。哒哒哒哒哒哒。填上了客家的歌词哈，那我这次呢，我在新的作品里面，那有一首《大风》，我《大风》因为是在过年期间要吃的一个最高级的食物，那通常都连接了一个蛮节庆的感觉，所以我就联想到这个李文谷的talk show，我就用了这个元素哈，我唱一小段哈。好。今天有听到开胃菜的那个主菜要去云门剧场。好，那因为都已经唱了这么好的歌，我们就不给大家问了，没有啦，还没有。